Hello， 欢迎来到至高的收藏，我是橘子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的是《海贼王》滚迪斯塔尼洛罗罗亚索隆，预购价为台币600元。此款的索隆延续了过往的缺点，配刀与绑带的安装并不好处理，导致背后出现了明显的公差。不过这次的尼洛版索隆头雕是双头雕的设计，给了一个认真的神情以及可爱的发怒表情。与前一版的面相相比，尼洛的发色比较偏绿，但表情上也帅上了不少。虽然正面看起来脸颊似乎有些消瘦，不过侧脸杀气腾腾的模样却有非常高的还原度。另外就是这款索隆整体的高度约为28.5公分，单手握着河道印文字，而衣服的涂装上也与前一款落差不大。这款索隆的刷色稍微浅了一点，但肉眼看上去并不明显。可惜在河道印文字的部分，刀刃并非使用金属色，所以看起来有些单调。最后再来换上暴怒的表情，真的非常有趣。张大嘴巴的样子与尼罗的香吉士摆起来真的非常搭配。综合来说，这次在新头雕的加持下，让这款索隆更加的吸引人，也增加了把玩的乐趣。那今天我们的索隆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最后也别忘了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哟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